印度的人口基数大，在人口方面很是占优势。如今的印度在多年的发展建设之后，也有了很大的进步。印度，全称印度共和国，位于亚洲的南部，东北部同中国有接壤。作为四大文明古国之一的古印度，历史悠久，也经常被他国掠夺、凌虐。经过漫长的抗争，印巴分治，印度成立自领地，宣布印度共和国成立，并且开始在国内进行一系列的改革。现在的印度不仅在粮食产量上名列前茅，同时制造、航空等领域上都取得了令人瞩目的成绩。由于进步飞速，在军事领域，印度也获得了很大的发展。印度不断提高对军事建设的投资力度，印度国内也在培养人才，进行军事武器的自主研发设计，助力印度早日跻身于世界军事强国之列。经过不断研究，印度已经拥有了他们第一种现代化的主战坦克，这款坦克叫做阿琼主战坦克。由于一直以来矛盾始终未能解决，在1971年之后，印度与巴基斯坦之间发生了第三次激烈的冲突，又开始杠上了。但是作为武器参战的印度胜利主战坦克已经把握在战争上发挥出更大的作用了。为了加强自己的军队实力，印度开始了对于主战坦克的研究，希望可以制衡敌人。印度便开始与德国的坦克制造公司等开展坦克的研究合作。为了制造出更先进的坦克，印度也投资了巨大的资金。印度的计划是制造一款巨型的、攻击力和防御能力都很更加突出的主战坦克。阿琼坦克的研发也是经历了重重的磨难，历经艰辛才得以成功。主要是因为印度对于这款坦克寄予厚望，有着较高的目的计划，要求坦克的零部件必须都是印度自己生产的，还要求坦克的战斗力、攻击力等各种性能上要比德国的豹二主战坦克更加的优秀。在整个的坦克研制过程中，在技术上印度始终有所不足，技术研制也导致了坦克制造技术的延缓。由于磨蹭与拖拉，印度在1984年的时候才成功研制了两辆坦克的试验车，但是经过检验，这两辆坦克是有很大的残缺的。这一次的失败也打击了印度的研究者们，印度军队甚至已经有了退缩的想法，但是此想法一经提出就被印度政府方面给驳回了。在印度政府的坚持之下，阿琼坦克的研究才有了继续下去的希望。但是印度在坦克制造技术方面存在很大的缺陷，无法在零部件上实现自给自足，于是印度就从国外进口了坦克的零部件，然后再将这些零部件进行组装，以此来实现对于阿琼坦克的研制。不过印度不只选择了一个国家的零部件，而是从各个国家购买了不同的零件，这样又出现了新的问题，各个零部件装配到坦克上和出现大量无法配合使用的情况。从国外进口零部件的行为已经很大程度上改变了印度制造坦克的计划，印度已经降低了对于坦克的要求，可是阿琼坦克的研制之路依然困难百出。虽然研制的过程并不容易，但是印度始终坚持不懈对于坦克的研究，在不断研发试验的过程中总结问题，印度政府也毫不吝啬，多次给予财政支持，还为印度的研究人员们寻求到了德国公司的支援。在德国方面的鼎力支持下，印度阿琼主战坦克最终得以面世。在阿琼坦克的外形设计上，因为是与德国合作，所以造型和德国的豹二坦克很接近，尤其是方正型的炮塔沿用了平直装甲，使用了德制柴油机。为了达到印度对于这款坦克作战性能方面的要求，阿琼坦克的自身也上升到了58吨，是实实在在的钢铁巨兽。坦克的宽度做出了很大的调整，甚至比印度设置的道路交通的宽度还要更大一些。印度在1972年提出自主设计制造一款先进的新型坦克，直至2004年8月7日，第一辆阿琼主战坦克才正式交付印度军队，整个研制历时30年之久。印度多次向德国等国外先进的坦克制造公司寻求帮助，还大量从国外购买零部件，引进和利用国外的优秀技术。目前印度军队已经拥有了阿琼坦克上百辆，可是坦克在实战中还是凸显出了各种的问题。坦克的自重过大，在实战中难以使用，于是只能将其作为技术示范的模拟车。阿琼坦克也耗费了印度政府大量金钱，长期需要维修和保养问题也很让人头痛，所以在印度阿琼坦克其实并没有得到最大的使用。